空拍画面可以看到一座横跨河流的桥梁瞬间冒出浓烟，呈现蕈状云，可见爆炸威力非常大。这是乌克兰军队周日释出的画面，地点显示呢是在俄罗斯的库茨克，也就是乌军这两个礼拜攻入俄国的地区。乌军表示这是一座重要的大桥，而这已经是乌克兰在一个礼拜内炸掉的第二座，用意主要是为了阻断俄罗斯跨过塞姆河，避免库茨克的俄军从其他地方拿到更多补给。另外，同样在库茨克的画面，实际地点是在当地城市库尔恰托夫市核电厂的外围，民众用手机镜头拍摄，可以听到空袭警报响起，而且还传出爆炸巨响。日前俄罗斯国防部就有警告乌军，如果袭击当地核电厂呢，他们就会采取更强硬的回应，因此这一连串军事行动很有可能会升高当地的战火情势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